哎，大家好，看见没有？奥林匹克森林公园。对，今天呢，咱们再骑一趟北京这个最著名的绕圈路线——奥林匹克森林公园。然后这次呢是一个更新版，更新是什么呢？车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新车Incar SS2。然后呢，这次我带了功率计，上次没有功率计。然后这次呢，奥林匹克森林公园这个整个绕圈路线，它的自行车道全修好了，我带你看一下什么样。其实你看了你可能失望了。咱都骑完之后，咱们再去一趟鸟巢，好吧？好，开骑。哇塞，哇塞，开骑，好了。咱们我也没让我说什么，背后配音吧。奥林匹克公园这条绕圈路线可以在网上搜到各种视频。因为这条路线非常著名，到了夜里呢，很多人会在这里练车。大 pro 们都是40多的速度骑的，我跟他们可比不了。人家做那个有氧骑行，所谓的重兔的功率是我的 FTP， 所以呢，这次我就努力以220把左右的功率骑下来就行了。这就是有功率计的好处，你能知道骑多少功率，然后呢，保持这么一个功率。没有功率计的话，其实就只能靠感觉去保持这个功率，而这个靠感觉是很难的一件事儿。这也是这次更新视频的一个主要看点之一，就是看看我这种没有基因优势的普通人能骑多快。这也是骑车人喜欢干的事情之一，就是显摆自己的能力。虽然我这点能力也没什么显摆的资本吧，但依然会做这种事情。虽然很多人喜欢骑这条路，但实际上这条路不是我的最爱，因为它有一段是2度的上坡，而且这路线一开始的几百米也是1度的坡。这路线它不仅坡多，它骑到后面有4个红绿灯啊。清晨和晚上你那个没车没人的时候，你可以忽视这个灯。但是我不知道那些晚上这个8、9点在这里骑车的人怎么应对这个红绿灯的事儿。那会儿的车和人挺多的呢。其实我最喜欢的一条路线，反而离我特别近，只有5公里远。奥林匹克森林公园这里我光是骑车过来就得25公里了。我希望我最近能把我最喜欢的那条路给拍一下，比这个骑起来要爽得多。因为这个旁边呢就是奥林匹克森林公园，所以呢这条路在日常的时候温度会比其他地方低一点。夏天呢是凉爽，但是呢到这个秋天，尤其是深冬，其实是有点冷的，所以呢跑这骑车的时候最好多穿一点。PB 没了，这么一来 PB 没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新修好的自行车路。然后呢，为什么看着失望呢？窄，相当窄，而且呢，上上下下，起起伏伏的，特别不适合踩踏。说实在的，你看这个路，太窄。你看这个弯弯曲曲的，根本就不敢骑快了。就这么一段出来了，这就是新修好的自行车道。失望吗？我特失望，我特别失望。因为你要想绕圈你还是得走那个机动车道，它宽，它直。它没那么多那个起起伏伏，所以就像我说的，这个修好的自行车道其实是个非常失败的例子。它不仅那个路变窄了，还上上下下起起伏伏，最主要的是它弯弯曲曲的，骑快就会冲出去。其实刚才我已经差点冲出去了，还好我刹住了。所以我觉得策划这条路的人绝对不是一个骑车的人。
我严重怀疑他是按照这个步行小道设计这条路，所以弯弯曲曲的，这实在太搞笑了。所以呢，以后啊，你要来刷这条路线，你想这个骑快骑爽了，你还是得骑旁边的机动车道，那条道是更安全的。其实呢，你现在看我骑的这条辅路啊，旁边就是5环。北京特逗，北京2、3、4环这个整个环路旁边呢都是有完整的自行车道的，唯独到了5环就没了。这是唯独就是5环有自行车道的一段路。如果你以为啊这5环跟2、3、4环一样都有自行车道，你就完蛋了，你就绕着这自行车道走吧，走一会儿你就发现到前边就没路了。因为我尝试过。好了。平路和下坡差不多结束了，开始无聊的上坡。哎，你刚才看见了吗？我说话的时候，我这功率立刻就降下来了。所以说啊，你想一边骑车一边说话，其实是很难的。那么就是以后骑车啊，拍骑行视频的时候，我还是尽量就是后期配音吧，因为一边说话一边骑车，这个功率上不去啊，就没有显摆的资本。糟糕，说好骑自行车道的，一拐又拐下机动车道了。哎，习惯了。上次拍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全程骑在了机动车道上，不骑车的人啊，其实看了挺不爽的。但作为骑车速度在35左右的人，自行车道其实是非常危险的地方，不骑车的人是不懂的。因为自行车道它不仅窄，而且突发事情特别多。比如说早上在这里跑步的人，从那个步行道跳下来赶公车的人，或者这个共享单车它不好好停啊，这个车的一半的身子凸出来放在路边上的啊，还有什么最烦人的就是逆行电动车啊。早上其实还好，到了晚上它最要命，逆行电动车它开着大灯直接照着你，搞得你什么都看不见。有一次晚上啊，我就在这里绕圈，对面就来这么一辆逆行电动车，10几秒内我什么都看不见，这大灯晃的眼睛啊，真的失明了。我同时还是以这个很高速度前进，真的极其危险。看到没有？这就是为什么不爱骑自行车道，交通混乱吧。前面俩电摩，还好都是顺行，以前一堆逆行的。这我怎么过？哎，你看这我怎么过？这不过不去了吗？反正 PB 是肯定没有了，咱就骑个玩吧。而且还有一件事儿，开车的人不知道，自行车道两边有很多树，哎，这个早上呢它能遮光，但是到了晚上啊，它也一样遮光，它把路灯的光它全给你遮住了，所以自行车道到了晚上还特别的黑。我这种深夜和清晨骑车的人啊，没准清晨我还会骑在自行车道上。到了晚上，我肯定骑在机动车道上，因为呀，你要骂我就骂我吧，因为这个自行车道到了晚上可是非常非常危险的。也因为我特殊的骑行时间，所以啊，我从来不知道这条路就是人多的时候它什么样。基本上我来骑这条路的时候，这里都是没有人的状态。比起戒台寺那种爬坡路线来说啊，这里人是真的少。但是我讨厌爬坡啊，我更喜欢在这种平路的地方绕圈儿。不过我最常骑的地方啊，根本就不是绕圈儿。我觉得啊，就4、5公里的地方，来来回回的绕圈多无聊啊！我最常骑的地方啊，是绕着这个北京的环路骑，比如2环、3环、4环，其中4环是我骑的最多的，4环的路况最好。但不是整个4环啊，整个4环骑下来得70多公里，而是半个4环。比如北4环，我经常骑北4环，这个北4环骑下来，从我家出来到回去也就60公里，来回一趟呢，
距离上刚刚好。这一片呢都是属于这个奥运的一个区域，所以呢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块的路况都特别好。虽然已经过去了18年了，但是这块的路况依然是北京最好的路况之一。然后呢，看着红绿灯，就这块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作为一个北京著名的绕圈路呢，这儿有好多的红绿灯。我不知道平常在这儿做这个训练的人是怎么绕圈的，这么多红绿灯，你不心烦吗？所以说我平时呢，就清晨来，深夜来，这儿没车是吧？这个红绿灯红的还是绿的，你也就可以忽视了。但是到了，我看他们都是8、9点跑这儿来练车的，所以这么多红绿灯，哎呀，我有点不知道他们要怎么骑。哎，不能速度太快了，拐不进这个自行车道了，咱在这冲刺吧，反正还有100米，走。好，现在呢，你看到我这里就差不多要结束了，骑到最后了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就一定要使劲蹬2下，冲刺一下，马上到终点。OK， 那么这个就是更新版的奥林匹克森林公园。OK， 好，现在带你们去看鸟巢和水立方。看看那个大鸟，还有这个鸭子。摩托很漂亮嘛，看这摩托，很漂亮的摩托，不过好像是那个国产摩托，看着特别帅，而且价格不贵，好像就3、4万。哎，北京不方便骑摩托，不然我真的想买一辆。好，这就算进了奥林匹克公园的步行道了。这个叫什么道啊？我看一下，叫北中轴景观大道。北中轴景观道就是从北到南，特别长。然后旁边这儿有一个购物中心，下边有一些好吃的。咱们先去，咱主要看鸟巢吧，时间不早了，因为8月多了，5点1刻天才亮。然后为了拍，所以我得找这个天亮的时候过来。我过来的时候已经5点半了，到了6点人就多了，就没法快乐的拍摄和骑行了。你要来北京旅游呢，你肯定会来这里，鸟巢水立方就在前面。咱们去年看过，今年咱再看一遍，咱再看一下今年跟去年有什么区别。好，到了，鸟巢就在那儿，咱们看看啊。今年世界杯看见没有？今年世界杯的东西明显多了，足球的东西明显变多了，这个去年是没有的。今天还行。上次来的时候6点天刚刚亮，然后就有些特种兵就过来旅游了。这儿一个国防科技嘉年华，这是去年没有的东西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的。看，北京国防科技嘉年华，但是不是嘉年华的话，对吧？你想嘉年华吧，你肯定是坦克、飞机什么的，特别大的东西，但是这棚子有点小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模型啊？然后这儿一个中国航天，看见没有？中国航天火箭，这也是今年的新东西。
看火箭啊，咱们继续往前。鸿运珠是稻香村东华门炸酱面，不知道。然后这边一直都没东西，这边没东西，然后有东西都在这边。就还开了一个哈根达斯，哈根达斯啊，奥林匹克官方授权店，看到没有？奥林匹克官方授权店。然后这有一个什么冰墩墩，这都是去年没有的啊。鸟巢在这儿已经18年了吧？鸟巢对面就是水立方，水立方今年的那个，你看那个上面那个薄膜的颜色更淡了。走近点，咱们走近点。我还真没在平时的时候往这儿走过，我都是清晨和夜里来，所以我只见过没有人的时候。这儿人多的时候什么样，我还真不知道。鸟巢好里面装修呢。然后水立方啤酒，中国人的这个啤酒节吗？哦，燕京啤酒。好，这你看这都是新东西，每年都在变。往前走走啊，往前走就能看到了。鸟巢旅游服务咨询处，然后鸟巢参观入口，鸟巢，然后这是参观入口，我从来没进去过，然后这对面就是水立方，你看这个什么第7届北京体育消费季。这都是新东西，然后水立方这儿，咱们走过去看看。去年没走过去看，咱们今年走进去瞧瞧。啊，前面都没东西了，前面就是一些吉祥物啊什么的，啊，空的。咱去水立方那儿看看。你看，不跟你说吗？今年世界杯的东西明显变多了。阿根廷国家队官方商店。啊，这个就是水立方近照，然后里边的薄膜，不跟你说吗？颜色明显的就是变淡了。08年的时候我看的还是挺蓝的，然后逐渐变淡了。这里边呢，我也没进去过，里边什么样我也不知道，好像然后这个地方看，因为是蜘蛛侠电影刚公布嘛，这儿蜘蛛侠崭新之日 ，The Brand New Day。然后呢，就差不多了。水立方对面鸟巢，然后现在是凌晨6点。那么我就是这个视频呢，就算拍完了啊，给大家看一眼这个奥园绕圈的这个路线，很失望。然后呢，看了一眼这个鸟巢和水立方今年的样子，然后大概今年我就不再过来了。好，视频就到这里啊，下拍，拜拜。